小轿车里，女子为何撕心裂肺的哭喊？喂，什么？高速路上，民警为何紧急沿路拦车？怎样的矛盾让多名司机大打出手？敬请收看本期《平安365》，我在现场。大家好，我是湖南交警廖正红。高速公路上，一名女子情绪失控，一名交警沿路拦车，怎样的缘由让现场如此混乱？我在现场。快点，有事好严重了！快点！别急，冷静。我怎么回事了？怎么回事？这是2016年4月15日傍晚发生在沪昆高速公路湖南湘潭路段的一幕。当民警赶到现场时，一位身穿黄色短袖上衣的女士正在歇斯底里地哭喊着，但与此同时，她的右手却始终按在驾驶室位置一位男士头上，而这位驾驶员的上半身已经全部被鲜血染红。经过了解，民警得知受伤的男子姓王，而这位情绪激动的女士正是王先生的妻子。沪昆北收费站，这个就是迎嘉2胡同这里，往东方向。在现场，民警注意到这辆黑色小轿车停在路边，并且车头与车流的行驶方向相对，小轿车的尾部已经向前严重凹陷，使得整个车身仅剩原有的3/4。在黑色小轿车后方不远处停着一辆大货车，站在大货车旁边的2名男子正是大货车的驾驶员和乘客。看着杂乱的事故现场和散落一地的车辆碎片，民警不难想象事发一瞬间的撞击力有多么巨大。喂，救护车！来了，快点，这个人在这里，快点！这好危险啊！我刚才天了。不清醒了，已经，快点来了！快点！出好多血呀！快点，我只要救人了，我死不。好。快点，已经很危险了，要疯了。好了，再压着。还有多久？虽然民警已经拨打了120和119求救电话，但由于路途遥远，救护车和消防车赶到现场还需要至少15分钟。由于王先生头部受到严重的撞击，已经血流不止，在电话沟通中，医护人员告诉民警，需要尽快让他平躺下来。于是，民警立即在现场组织人员展开前期救援。好，2步过来，到那边先把他的那什么座位给我放下来，座位啊！哎，这车迎边行了吗？能从那边出来是吧？出来，要破台。由于小轿车经过撞击变形严重，大家无法从副驾驶位置将王先生抬出。唯一行之有效的办法就是将紧挨着护栏的小轿车抬出，打开驾驶室的车门。来，我们一起啊！把它抬过来，摆出去，这抬不起。就是了，1、2、3。哦呦，抬重了。1、2、3。不行。抬不起。来，抬那边，抬轮胎那边好受力。来，那边站2个，那边站3个。1、2、3。1、2、3。1、2、3。还叫轮过来。然而，仅凭现场的交警和路过帮忙的热心司机，根本无法将小轿车挪动分毫。此时，王先生的情况已经不容乐观，而王先生妻子的情绪也几近崩溃。啊！打不开哟！喂，什么？来，再叫人。你是来，那个大巴，把大巴拦下。为了尽快将王先生从车内救出，给医护人员争取时间，现场民警决定向过路的群众求助。靠边！哎，车上乘客下来几个男的，下来10个男的，给我下来帮个忙，快点来！所有的男同胞们下来下，在前面的小车那里，快点来！来，快点来！后面！快把车子往这里移，把车子往这里搬过来。1、2、3，加油！1、2、3，走！1、2、3，1、2、3，1、2、3，1、2、3，好，可以了，打团！
好，可以，几点上车了？准备上车了，好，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在大家共同的努力下，小轿车终于被抬了出来，但新的难题接踵而至。由于王先生的头部被变形的车顶卡住，现场民警不敢轻举妄动，只能盼望着救护车尽快赶来。小心脑袋啊！小心脑袋！要那个专业的破车的来，这个破不开。能出台吗？你拿一个过来，快点。在路上。已经在路上了，上了高速了。来了，救护车来了。救护车和消防车先后赶到，检查过王先生的伤势后，大家开始齐心营救伤员。转个位置，你抬一下啊！抬吧，行了，可以了，这个不抬了，往上面抬。还老不在这里。5分钟后，王先生终于被救出，并被及时送往医院救治。但不幸的是，很快医院里传来了噩耗。事故呢，造成严重的后果，轿车驾驶人王某经过抢救无效死亡。在随后的事故调查中，民警了解到，王先生今年53岁，湖南衡阳人。事发这天上午，他和妻子一起开车去湘潭办事。由于第2天是周末，夫妻俩决定办好事情后去往长沙，和女儿一起商量他的婚礼事宜。不成想，就在他们从湘潭去往长沙的路上，惨剧突然而至，王先生永远地闭上了双眼，他最终也没能看到女儿出嫁时的笑脸。一个鲜活的生命就此逝去，一个曾经幸福的家庭也因此而支离破碎。这起惨烈的事故不禁令大家唏嘘不已。那么造成悲剧发生的原因究竟是什么呢？办案民警随即展开调查。调查中，民警找到了事发小轿车上的行车记录仪。从视频画面中我们可以看到，事发前小轿车正行驶在高速公路的快车道上。当行至事故地点的岔路口附近时，车速突然减慢，很快就停了下来。而就在小轿车停在快速路上5秒钟后，惨剧发生了。伴随着一股巨大的撞击力，小轿车产生了强烈的颠簸，并发生了180度的旋转。与此同时，小轿车后方的一辆大货车拖着浓烈的烟雾随之驶过。几秒钟后，已经完全失控的小轿车碰到了路边的护栏，最后停了下来。那么王先生驾驶的小轿车为什么会在高速公路的快车道上突然停下来呢？据我们调查了解，小车驾驶员可能不是很熟悉路况，然后导航在那个英交2胡同是非常复杂的一个位置，他可能不是很清楚路，然后就在超车道上面突然间停下来了。也因为后车他没有保持必要的安全车距，所以说给后车反应的时间不够，然后就导致了这次事故的发生。由于高速公路车速普遍较快，所需的制动距离和时间相对较长，因此在高速公路违法停车很容易造成后车追尾的事故，由此引发的惨剧在全国时有发生。这是2013年8月2日上午发生在浙江省丽水市境内的惊险一幕。发生事故的是一辆浙江牌照的大巴车，车上的22名乘客是某商会的会员。当天他们要去往龙泉市参加考察活动，不想却在路上发生了意外。在调查过程中，民警找到了大巴车上的车载监控。视频画面显示，事发前大客车司机一直在以每小时70-80千米的车速平稳行驶。9点51分19秒，大客车的速度降了下来，车速只有每小时7000米。6秒钟后，大客车完全停了下来。而此时，大客车停的位置是高速公路的主路上。后经民警调查得知，由于大客车司机在错过高速出口后选择停车后倒车，不料被后面来不及刹车的半挂车撞上，事故造成1人死亡，多人不同程度受伤。其实日常生活中，在高速公路上违法停车的现象时有发生，而这些司机违法停车的理由常常令人哭笑不得。近日，江西高速交警在寻吴高速寻吴县境内巡逻时，发现一辆银色小轿车停在了路肩上，并且对交警的喊话置之不理。随后，交警上前查看情况。
比赛啊？看什么比赛啊？那个 NBA 的篮球。原来这名司机是个篮球迷。当天他开车行驶到此路段时，正好赶上自己喜欢的球队比赛开始，于是这名司机直接将车停在了高速公路上，用手机看起了比赛直播。同样是在江西，一名司机在高速公路上违法停车的理由，居然是为了抓蛇。啥停车的？一条蛇停车干嘛？跟你有什么关系？你说啊？蛇跟你有什么关系？想捡蛇，我看他们有没有人吃了。原来这名司机看到快车道上有条被压死的蛇，便想捡回去与人分享，不料被交警抓了现行。驾驶人在出行的时候，应当提前对自己的线路有所了解。如果出现判断失误，驶过了自己所需的出口或岔口，这个时候千万不能停车、倒车，甚至是逆行，而是继续前行，从下一个出口下高速，返回自己所需的出口或岔口。高速路上司机斗殴，一名男子头破血流。我都没有说话，站在这里看一眼，拿个枪来打我。什么原因让多名司机不顾斯文大打出手？平安365，我在现场继续播出。电梯来，把这车子给他拖过去。我也不这。王导也不动，你不动，你躺着，躺好。大家好，我是湖北高速交警汤伟。2016年2月1日，大广高速路上多名司机大打出手，一名男子头破血流，究竟发生了什么呢？我在现场。打我！把路堵住，不要走！我都没有说话，站在这里看一眼，拿个枪来打我！这血腥暴力的一幕发生在2016年2月1日下午。G45大广高速黄岗北收费站前1公里处，民警赶赴现场处置时，发现涉事车辆把高速公路堵得水泄不通，后方排起了近2公里的长队。1个小时没动了，是不是？有多长时间了？有1个多小时，1个小时没动了。到达事故现场后，一名男子捂着脑袋向民警跑来，声称自己头部被一位半挂货车司机打到流血。然而被指控的司机则称，受伤男子出言不逊，张口便骂人，让人实在是忍无可忍。双方各执一词，争执不下。把路先搞通，你不能把别人堵着呀，是不是？后面车不要动了，过来靠边。为了尽快恢复交通，解决纠纷，民警立即联系救护车赶来救治伤员，并指挥涉事车辆让开主路，疏导后方拥堵。随后，交警将双方当事人和目击者带到安全区域，并与派出所的民警一起了解情况。他就是2个人合伙的一样。对。这个车占了一级车道一半，然后那个车占了那一半，其他车都走不了。我们上车准备走的时候，他们就把我哥拽到车下面就开始搜身，打我来了，打我哥下来了，我也就下来了。民警在现场了解到，行车过程中2辆半挂货车在高速公路上压线并排行驶。后方小轿车一直无法超车，在到达收费站附近时，由于前方排队，2辆半挂货车时走时停，因此不少私家车驾驶员便下车查看情况，发现货车与前方车辆有近200米的行车空隙，于是便开始指责货车司机开得太慢，耽误了行车时间。更有情绪激动的驾驶员语带污言，在下车理论过程中，双方起了冲突，导致发生了刚刚头破血流的一幕。由于几名司机大打出手的行为属于治安案件，随后民警将该案件移交地方公安机关处理。中华人民共和国治安管理处罚法第43条规定，结伙殴打他人的，会被处以15日以下行政拘留和1000元以下的罚款。近年来，随着我国汽车保有量逐年攀升，随着驾车族日益壮大，因为开车而诱发的情绪冲突也越来越多。2016年4月11日下午，山东省日照市的张先生正常行驶在路上，遇到一辆逆向行驶并变道的面包车。为了避免引发交通事故，张先生一边紧急避让，一边持续按喇叭。本以为超车后就没事了，张先生没想到这辆面包车竟然一路尾随，在一个路口处强行逼停自己。而随后发生的一幕更是让张先生惊吓不小。
面包车驾驶员居然掏出了一把类似手枪的物体指向张先生，并且对其进行辱骂。随后，张先生向警方报警。很快，面包车驾驶员朱某被警方锁定。朱某向民警交代，事发当天他在天津路送完货后横穿马路，准备到对面车道继续行驶。不料在过程中，行驶在他前面的车辆也突然变道，他立即向左打方向进行避让，却没有注意到后面正常行驶的张先生，致使张先生不断的鸣笛提醒。在前车突然变道和后车急促鸣笛的双重刺激下，朱某的路怒情绪爆发了。这想笑不笑的？当时非常生气，也没想到后果会这样。这是一把手枪式救命座发射器，外观非常像一把手枪，在非专业人士看来很难判断它的属性。随后，警方依法对朱某作出行政拘留10天，并收缴作案工具的处罚。2016年5月16日，在广西柳州，2名大巴车司机因为开车斗气而大打出手。这种别车开始，别了 ，OK， 别疼了。监控视频显示，行驶在后方的黄色大巴车被前面的蓝色大巴车别停后，黄色大巴车司机张某立即冲下车，跑到蓝色大巴车驾驶室车窗旁，跳起来殴打坐在驾驶室内的司机林某。紧接着，林某打开车门，张某冲上车，2位司机继续厮打，不顾车上的乘客，不顾路上的车流，一直扭打到路旁的绿化带里。2车的人都没理了，开始互相吹了，一直吹到花坛当中，那更多车的100车的。直到民警经过这里下车处置，2名司机才终止了殴打。据前一段视频显示，在柳泰路与河西路交叉口，2辆大巴车已经开始别车，黄色大巴车被蓝色大巴车别得险些撞到道路中央隔离栏。据民警了解到，2辆大巴车都是从河池开往柳州的，车上当时都有乘客。根据监控视频显示，2位大巴车司机相互殴打持续了1分半钟。目前2位司机已被交警移交派出所处理。路怒症不仅对驾驶员的心理造成不良影响，更严重威胁道路交通安全。因此，开车上路，保持平和的心态，安全驾驶才是您和他人出行最快捷的方式。